师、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我们今天要报告的主题是同场实习记，而我和瑞敏呢，在这2个月的时间，我们将同场所学的用日记的方式为大家分享。而这个是同场主要的作业流程 SOP， 每天的 SOP 的部分，大致由前置后分为拉单、验收、前置、大分、中分、小分，而到最后的配送过程。而我要首先为大家介绍验收的部分。验收的话，我们主要是检查包装还有温度。品相的部分，而温度的话，商品一定要介于0度至10度C 之间。而每天我们都必须携带这些工具，才能正式的去上班。像我们在前置的时候，在叠空箱，我们必须用到工地用的手套，它可以防止我们手部的受伤。还有在进入场内的时候，一定要有布手套跟塑胶手套。布手套可以防止潮湿。而塑胶手套的话，我们在抓货的时候可以止滑的效果。而这个是登入卡，它可以记录人员的一些件数的部分。而美工刀的话，就是可以切除有快速的切，有包膜的商品。而我们每天都是在那个差不多4度C 左右的工厂内工作，所以保暖的工作是相当重要的。接着是抹布。因为同厂的商品是坚持品质第一，然后是要高服务，所以这抹布的话，就是可以擦拭商品内的外包装是否有污水的部分。而前置作业的话，可以缩短我们在正式作业的时间。主要的我们有前置作业的工作有叠空箱、翻箱、产品归位、包装和走道整理的部分。而这个是所谓的台车。台车对我们在那边工作的话，就是比较离我们息息相关的。就是像它的台车的缺口必须面向我们，而这样推的话，才不会倒货啊，或者是压制到别人，发生任何的危险。所以安全是最重要的。接下来就由我来为大家介绍大分类作业的部分。首先，大家可以看到上面这张图，它们就是大分类作业，他们会使用堆高机或是拖板车将货物送到空旷的地方。然后接下来的话，就会交由中分类人员进行分货。然后他们的分货方式主要有2种，一种是播种式，另外一种则是接种式。所谓的播种式的话呢，它是把所有的商品只要在同个地方，然后一次将1到23或是不一定的走道数量全部分好之后，再统一交由推货人员进行推货。然后接龙式的话，则是每完成1台就直接送出走道了。两者之间主要的差别在于，播种式相较于接龙式，它的错误率会比较低。小分类作业，大家可以看到现在这张图，他们进行的动作都是幻想工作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那个在写字那个人，他是算是在进行就是箱数的记录。然后旁边这个扫描器是我们常常用来作为什么人员登录啊、人员登出、箱数制定，或是箱数制定或是人员登录那些动作的机器。然后这个大家可以看到旁边这个图片的话，主要都是放在走到前面的代理货商品。然后旁边这一张图就是我刚才讲的什么人员登录、箱数制定那些表放在这边。然后我们通常人员登录卡的话都会放在这上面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旁边这张图，旁边这个11写的意思是代表这个走道名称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底下有一个像是显示器的东西，它就是我们 CAD 系统主要会用到的东西。这边写的1的话，不晓得大家看不看得到？这一块的话，主要的意思是指说这个走道里面有几个人。然后旁边这个小小的76的话，写的是代理货商品项数。然后 case 的话，只是有可能是进行项数制定或是代理货种。然后最旁边这个话，只是显示出所有代理货的商品数量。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3个箱子的图，最旁边那个红色的箱子主要是锂或水类的商品，我们都叫它乳品箱。这个蓝绿色的箱子的话，只是树脂箱，就锂像是什么饭类啊、面类、凉面类之类的物品。
然后旁边这个箱子的话，则是针对比较特殊的门市，像是它的仓储空间如果太小的话，都会使用那种箱子，或是你的商品数量要装的比较多，也是用箱子会比较快。然后到了配送，就是我们物流中心会使用的最后一个动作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旁边有一张贴纸，这张贴纸叫做厨位贴纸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厨位通常是代表一间门市，然后09027的话指的就是第9走道第27厨位。然后路线的话901307这个路线通常路顺越大的话，代表你要送的货越远，然后反之的话则必然。然后这个901的话，通常都会贴在旁边这张图的11走道上面那个位置，然后大家就可以把实车满之后，然后就直接送到出货码头这样。然后接下来就是我的心得分享。我认为啊，在学习部分的话，我们真的在从厂实习这段时间学到了很多，然后还有平常不会用的名词啊，什么日印啊、品温啊，都在这边才会知道的。然后相处的话，只是算是在一种出社会前的学习吧，就是与不同年龄层要怎么相处，怎么跟他们学习，然后怎么问，可以学到更多东西，这是需要学习的。然后困难的地点的话，可能就是因为我们是在40°C 的环境之下工作的，所以就是你要怎么去适应那个温度啊，然后不要让自己感冒到啊，还有就是技巧与体力利用，就是说你的货要怎么抓，然后要怎么分类会比较好，这也是需要学习的地方。接下来我要分享经验的部分，而我认为这2个月的学习还是有限的。我记得里面的干部有跟我们讲过，如果要处理更大的场面的临时状况的话，必须累积更多的经验，还有临时应变也是相当重要的。而最重要的，我要感谢老师，让我们有这次的实习经验，而到同场真正的去学习他们的工作内容。而且蛮感谢里面的干部对我们的指导，有关工作方面的啊，或者是人事处理上。而最重要的是同事们的照顾，因为我和瑞敏的话，我们是在莺歌的部分，所以我们是在里面住宿的，所以就是那边的同事会对我们比较会嘘寒问暖，问我们有没有吃饱啊，这也像就是家人一样的感觉。对，而未来的话，我认为我们有比别人拥有更多的义务物流的资讯，而希望未来也可以有机会进入同场，有更多的学习。而这是到2个月之后，就是跟阿姨们一起合照，开心的合照这样。我们报告到此结束，谢谢各位。